任何东西，但是它的晃动空间就比较大了，前后左右的打合感都非常的明显。啊，是小猴子。这只小猴子不知道它在干嘛，在跳舞吧？可能吃到一个香蕉还挺开心的。也是一个我不知道怎么去形容的款式，两个大大的耳朵，头上还有一撮非常非主流的这个粉红色的呆毛。我更喜欢第一版的猴子，因为我属猴，我就不多说它什么了。